Hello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。本期视频我们来看一张银通的花架系列的显卡 X6800XT。这个系列的显卡呢，据说是显卡中的颜值天花板了，是不是天花板我不知道，但是真他妈的香。没有 ROG 或者是技嘉大雕的那些花里胡哨的灯光，但多了一些花里胡哨的图案，带有一股少女的芳香。故事是这样的：某一天，这个少女，哦，不对，这张显卡被怪叔叔带回了家，对她上下其手，意图给她呢改个水冷。没成想，改完之后居然不会叫了，就像现在这样，连风扇都不转，动也不动。Blank 黑屏，没反应。原来玩多了会坏掉的不只是电影里啊。OK，那我先给它拆开来看一下。看一下这个小姑娘是哪里出了问题？PCB 板也是白白净净的，乍一看好像没有看到哪里问题啊。按理来说呢，换水冷换坏的，应该可能是磕碰了吧？我仔细检查了一下，左看右看，上看下看，也没看到哪里有磕碰的痕迹啊。正面、反面都仔仔细细检查了一遍。现在新款的显卡，它们上面的电子元器件是越来越小了呀。确实没看到哪里有掉线的痕迹啊。这里边大致都没有短路，给它通电试一下吧。12伏这边12伏是 OK 的，核心冰冰凉，一点温度都没有。女孩子的心都是捂不热的呀。1.8伏正常产生，按照时序1.8伏，下一个呢就是0.75伏了。0.75伏没有，后面的供电自然也都没有，核心供电没有，显存供电没有，这边有个5伏是 OK 的，唯独是这个位置少了一个0.75伏。看时序呢，1.8伏出来之后，下一个就是0.75伏了，但是0.75伏没出来。我在仔细看这个电路的时候，我发现0.75伏芯片边上。好家伙，可算是被我逮到了呀！看到没有，这里有个电容可肥了。这个电路就是0.75伏的供电电路了，这个芯片就是0.75伏的供电芯片。这个电容我看了一下图纸，是这个芯片的补偿电容，至关重要。没有的话，这个芯片是不会正常工作的。电容被磕飞了，那既然看到问题，那就好办了，是吧？把这个焊盘给处理一下，还好焊盘还在，焊盘没有断。找一颗同型号的电容，给它换上去。这个电容也是蛮小的，当时在显卡上面很常见。换完之后，把这一块给清理一下，检查一下还有没有其他的磕碰掉件，并没有，只掉了一个电容。OK，下面再给它通电，测试一下它的电压。0.75伏没毛病，正常产生了。0.75伏出来之后，接下来的供电核心与显存供电也都 OK 了。好吧，看来这个核心已经被我捂热了呀。装机装机，没问题啊，已经可以点亮进系统了。跑了一遍 3D 马克，跑分也都正常，这个性能也是 OK 的，没有造成很大的伤害，仅仅只是掉了一个电容。导致没有供电而已。哇，这风扇转起来都有一股香味往外冒呀！拆机有风险，且拆且珍惜，更何况还是个小姑娘，是吧？要绅士一点嘛，不要老是毛手毛脚的。看这不，玩坏了吧？还好没有坏得很严重啊。